前面来压一下船头，后边的游客，就几位到前面来压一下船头。等我们这个船来开到前面以后，大家就回到自己上座位坐，座位坐好。你过来吧，来吧。哎，其他游客需要在这里下船走吗？就是我们船工说，就这几个游客在前面压一下船头，大家就不用下船走路了。Yeah.